Hello， 大家欢迎来到小英的空瓶记。好像距离上一次空瓶记又过去了好久，你看不知不觉我又攒了这么多的空瓶，我真的是先来把即将攒了特别多的东西给说掉。一个就是尤妮家的这个二分之一的化妆棉，这次呢是特地攒了三盒才拿出来讲。最近呢我一直有拿那个 Oshadi 他们家那个纯露来湿敷嘛，我觉得这个二分之一化妆棉特别适合拿来湿敷。可能平时你会觉得拿它来卸眼妆啊什么之类的都不够给力，但是你会发现拿它来湿敷的话，它就正好像待在它应该在的位置一样，因为它是有弹性的，湿敷的时候你可以稍微的撑一撑，它就可以稍稍的变长，而且它比较薄，所以它比较省那个湿敷的水。所以如果你囤了很多货但是发现用不掉的话呢，可以拿它来湿敷试试看。第二件攒了特别特别多的呢就是这个，我这几个月居然攒了这么多德宝的化妆棉啊，不是化妆棉，这个叫洗脸巾吧。这里总共是有八个空袋，而且我中间还有扔了好几个，所以绝对不止用了这么多。这个棉柔巾也是我用了好多年了，它吸水洗得特别快，而且呢它可以重复利用，你拿它洗完脸以后还可以拿它擦桌子呀，擦各种其他的东西。当然价格会稍微贵一点点，但是我觉得以它的纸质跟它的使用的重复程度来说还是值这个钱的吧。我之前也有用过很多的棉柔巾，比如说像 Miki Plum 啊，像棉森啊，像 Lolola， 还有大家都知道的全棉时代之类的，我都有用过，但是我觉得总体感受下来还是德宝的这款最得我心。接下来的这个空瓶呢是一个吃的，这个是我在开箱里面分享过的这个来自自然主义他们家的这个饼干。我买的这个是奇亚籽蓝藻葱饼，我觉得这个葱味确实很足，然后饼干也很脆。那这款呢跟我同时买的另外一款饼干相比，它的那个油味是比较重的，就是它那个零食的感觉比较重一点。总的来说我觉得不踩雷，如果你是想买来偶尔就是解解馋的话，我觉得这个应该相比较其他一些零食的话还算是比较健康一点的。如果说回购的话，我可能会选择另外的口味再回购过来试试看。接下来呢是最近空瓶的一盒美瞳，这个是我好几年前买的一盒强生的大红色的这一款。他们家之前出的几个花色其实你不管买哪个颜色我觉得看起来都差不多，这款戴在眼睛上也就是特别自然的那种棕黑色吧，没有什么混血感啊，也没有那种特别明显的戴了美瞳的感觉。那强生这个系列的优点对我来说啊，就是舒适度真的一级棒。我戴了这么多日抛的美瞳，强生的这款对于我来说是长时间佩戴完全不会干的一款。有一个缺点就是它的肌弧可能跟我的眼型不太匹配，所以呢眼睛转到旁边的时候它有的时候会有轻微的滑片感，但是我觉得因为特别舒服吧，所以我也就没有计较了。那暂时呢不会回购了，因为我手头上的日抛的美瞳真的非常的多，我要把它们耗掉一些再考虑回购。篮子里的护肤品非常非常的多，那我打算先从面膜开始。一个是来自雏菊的天空他们家的这个叫经典一号幻眼修护面膜，这款面膜真的非常的好用。首先它的剪裁我就很喜欢，它里面是分两片式的，有一小片呢是敷在鼻子这一块，保证你的鼻翼啊鼻尖啊都包裹得严严实实的，然后第二片呢是大的面膜直接盖在这个小面膜的上面。其他的有些面膜你在敷的时候吧，像鼻翼这块总会空一部分出来对吧，就剪裁很不服帖，但这款它的剪裁就非常的人性化，它可以保证你鼻子的边边角角被包得严严实实的，就不会有空余的地方，真的深得我心。那这款面膜的效果呢，我觉得当它搭配他们家绿色的那个翡冷翠的时候，它的效果是最强的。每次敷它我都会先拿翡冷翠厚厚的打个底，然后呢再敷个15分钟，拿下来以后你会发现整个皮肤就非常的烹润饱满，非常的润泽，加上那个翡冷翠被压到了皮肤里面嘛，整个皮肤的光泽感非常的好，而且到第二天早上起来皮肤的状态都是非常棒的。它里面是含烟酰胺啊积雪草提取物呀之类的，就是可以在修复的同时还有亮白的效果，反正我觉得我是特别喜欢的。那价格呢也是略微的有一点点贵，这样子一盒5片要98块钱吧，好像做活动的话，所以对于我来说算是一个急救精华吧，我不可能平时经常敷它，就有点舍不得。但是如果第二天有比较重要的事情的话，我头一天晚上肯定会选择敷它。第二款面膜呢，我就不多说了，因为这个东西如果讲多了，视频容易被审查。这个就是可复美的这个类人胶原蛋白敷料，这个在我之前的一个爱用的视频里面有分享过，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翻前面两个爱用的视频吧，视频里面有详细的介绍过。按照护肤的顺序，接下来是卸妆。最近呢，我是空了两个卸妆产品，一个是 Kim Chu 他们家的这个土豆泥卸妆膏。这个卸妆膏我说了无数次了，我还蛮喜欢的，我觉得性价比特别的高，而且它那个糯糯的土豆泥的质地呢，在脸上化开以后也不需要怎么去乳化它吧，随便用水揉一揉它就卸得很干净了，也特别的方便，所以这款对于懒人来说也是特别合适的。那唯一的小缺点呢，就是它这个开盖的设计是这样子的，我觉得没有 Miki Plum 那款来的人性化，包括它的小勺子呀，你挖完以后就要找个地方放它，所以我觉得这些小设计的地方吧还是可以再改进一点点。另外一款呢是来自雏菊的天空他们家的这个燕麦清润
润卸妆油。这支卸妆油呢，我现在已经用完了，所以我现在有资格说它是我最喜欢的卸妆油之一。其实我能接受的卸妆油不多，一个呢就是植村秀的那个绿茶的卸妆油，另外一个呢就是雏菊的天空这一支了。这款卸妆油呢，它上面写着是添加了这个马鞭草酮迷迭香还有燕麦，就在卸妆的同时它也会提供一个舒缓的作用。那卸妆油嘛，主要还是看卸得干净不干净，对吧？我觉得这款对于日常妆来说是非常够用的，一般我都会挤两泵抹全脸，然后加水就是慢慢的去乳化它。那洗完以后整个脸是非常的干净清爽，虽然依我的使用习惯的话，我会在后续再加一步清洁的这个步骤，但是如果你懒得去洗脸的话，其实光光用它卸完也是足够了的，而且你直接拿它来卸眼妆都完全不会有刺痛或者糊眼睛的情况。但是如果你要拿它卸这种防水的特别难卸的睫毛膏的话，它会稍稍有一点吃力，所以我建议睫毛膏还是另外去拿眼唇卸妆液去卸比较好一点。接下来是两支洁面，首先这支还是来自雏菊的天空，这个是我之前买那个翡冷翠送的，就是他们家非常经典的这个洁面慕斯。我相信如果你们有买过他家产品的话，应该都被送过这个洁面慕斯吧，挤出来直接就是很绵密的那种慕斯泡沫的状态。一般都是直接拿它来当晨间的洁面，因为不用搓出泡沫嘛，就比较方便，比较省时间。那它的气味就是一股精油的气味吧，我其实蛮适应就是精油类产品的，所以我对这个气味是完全没有感觉，我觉得挺好闻的，挺舒压的。当然也有人跟我反映过不喜欢精油的气味，这个东西就因人而异吧。作为晨间洁面来说，它能刚刚好的去除我睡了一晚上的全脸的这个油光的感觉。那作为夜间洁面的话，你把它跟在卸妆产品的后面呢，它也是比较温和的，所以这支洁面作为一支赠送的产品，我真的特别特别的喜欢。至于会不会回购呢，我现在手头上洁面产品真的还蛮多的，所以短时间内应该不会去回购的。第二支呢，就是我前段时间刚买不久的这个氨基酸温和洗面奶，来自 Kim Chu 的。这支其实我觉得洗感还是蛮好的，确实很温和，徒手去搓它呢泡沫不会很丰富，但是洗完脸以后你也确实会觉得整个脸是清爽的、干净的，不会拔干的，也没有假滑感的。所以作为一支日常洁面来说，它是非常合格的产品。那价格呢也不是很贵，大概60-70-50左右吧。所以国货现在的崛起真的是对于我们省钱这方面来说真的是做出了巨大的贡献。但是有一点呢，我觉得它好像用的比较快，可能是因为这种挤压管的包装吧，每次挤的时候呢控制不好量，可能就一下子会挤得多一点。我还是比较喜欢那种压泵形式的，比较好控制量一点，用起来会比较省一点吧。接下来是两罐喷雾，首先呢是我要吐槽的一支喷雾，就是来自薇姿的这一款。虽然这是空瓶剂哦，但是这一罐里面真的没有空瓶，我大概才用了这么多吧，就我现在手掂量的分量，我感觉应该还剩这么多的样子，但是它的喷头就死都按不出来了。你看我现在很用力的在按它，完全没有反应，我也有努力的试着把它打开想把它倒出来，但是我发现这个头居然拧不出来哎。所以这支产品好浪费哦。我觉得它作为一支喷雾来讲，使用感也是 OK 的，然后那个保湿度呀，那个喷头的那个细腻度啊，都是 OK 的，但你不能让我用了这么一点就喷不出来了呀，这也太过分了吧。所以这支绝对是一个大雷，我觉得这个喷头非常的有问题，就单单凭这个包装我也再不会去回购它了，我觉得真的是太踩雷了。那第二支呢，是去年双十一的时候买润百颜的东西送的一罐喷雾。那这个喷雾呢，喷头就比刚才那个好很多，至少它让我把整罐喷雾给用完了。这个我之前应该也在其他的视频里面有小小的推荐过，我觉得还蛮好用的，就它这个喷头也算是蛮细腻的，喷在脸上也是那种水雾的感觉。虽然我感觉好像没有像怡莲的那种喷雾就是让人感觉有特别明显的舒缓的功效，但它至少保湿也是做到了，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合格的产品。一样的，我觉得作为一件赠送的正装，这个产品是让我非常满意的，但你如果问我会不会回购的话，我觉得好像还没有好用到说我非得去回购它的程度吧。接下来呢是两罐精华，首先这个就是来自珀莱雅的这个红宝石精华，对，我用空瓶了，速度特别的快，对不对？这支我之前在别的视频里面也是推荐过的，我特别喜欢他们家这个红宝石的系列。首先是因为红宝石这一整个系列的产品我用下来使用感都特别的好，像那个红宝石那个冰陀螺的眼霜啊，还有最近我在用他们家红宝石的这个面霜，哇，这个面霜真的是整个系列里面的最爱产品没有之一。那这支精华呢也是我特别特别喜欢的，它里面是添加了高浓度 A 醇跟胜肽的，所以在抗老方面真的是下了大功夫的。除了成分以外呢，我觉得珀莱雅他们家这个系列的使用感也是非常的棒，所有的产品都吸收的特别快。那这支精华呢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它需要建立耐受，我一开始用的时候大概是1周3次吧，后来就可以每天使用了，连带着脖子呀什么的都涂一点，所以就用的非常的快。那这支呢我也是会在双十一的时候看一下有没有特别好的价格，如果 OK 的话我会选择回购的。另外一支精华呢还是来自雏菊的天空，这支是多元基底修护精华液。说实话这支跟翡冷翠比的话，
我会更喜欢翡冷翠一点，它其实跟刚才那个面膜应该是一个系列的，但我觉得两者比起来的话，我会更喜欢面膜带过来的那个及时的效果。那这款呢，它主打的就是强韧肌底跟多效修护嘛，它里面也是含积雪草呀这种特别有助于镇定修护的这种成分的，它里面是那种金黄的透透的液体，挤出来的时候是很清润的感觉。那你把它搓开涂上脸以后呢，那个脸会有微微的黏感，但是这种黏感也是非常清爽的胶水的黏感而已。然后后面再加面霜以后呢，整个脸的质感就会跟着面霜的那个质感走，所以使用感方面是算还不错的。我只是觉得这款它在我的脸上带来的那个效果没有翡冷翠来的明显，不是说不好用啊，只是说对于我而言好像不是一个特别针对我的皮肤问题的一样产品。 Next one 是一支眼霜，这支是去年还是前年买的吧，我真的很会囤货。这支是来自春日来信的这个全脸紧致眼霜，它总共有30克，对于一支眼霜来说它的克数是非常的多的，而且它名字也写了嘛，全脸紧致眼霜，所以是可以全脸用的。这个概念就有点像欧莱雅的那个紫熨斗吧，它里面也是主打维 A 的，这个维 A 的成分呢，它就有助于去减少你的皱纹啊细纹啊之类的。我自己用过来呢，我是觉得单单用它对于我眼周的保湿是不太够的，即便是夏天呢，我如果单用它的话也会有一种拔干的感觉，所以只要是用它我必须得用其他的滋润的眼部精华去打个底。那到后来呢，我就直接把它给当做精华了，直接拿它的维 A 来打底，然后再加其他滋润的眼霜盖在上面，就使用感是刚刚好的，所以到现在也用完了。这支用下来我觉得对我来说也是一个可有可无的产品吧。像珀莱雅的那款冰陀螺，它里面也是添加了 A 醇跟那个胜肽的，也是可以达到一样的抗老的效果的。而且我觉得冰陀螺对于我来说滋润感会更够一点点，就比较适合我皮肤的状况吧。所以作为主打 A 醇或者维 A 的这个眼部眼霜的这个产品来说啊，冰陀螺跟这支比的话，我会更喜欢冰陀螺一点。接下来这支呢，也是买了很久的一样产品了，这个是一个芦荟的一个胶吧，这是很久很久很久以前看安娜阿姨的推荐买的。以前我有用那个 New Skin 的那个美容仪器嘛，现在有在用 Silk In 的那一款美容仪器。那这支呢是可以用来替代他们本身的那个凝胶的。当时我记得我是在亚马逊上买的，好像淘宝上还不太好买。那我买了以后我发现呢，它价格不便宜耶，这个我当时是两支一套买的，好像是花了200多块钱。那我现在发现呢， Silk In 他们家的那个凝胶做活动价格也不贵，而且两支的使用感几乎差不多，我并没有觉得 Silk In 它自带的那个凝胶使用感有比它差，加上这款呢又不太好买，所以我觉得真的是完全没有必要的。唯一的好处可能就是它作为一个芦荟胶，它是可以直接当面霜直接涂在脸上的，但对于我来说大可不必，因为我面霜类的产品真的非常的多，我根本没有需要到要用它来当面霜来用。还有另外一支囤货我还没有开封，我觉得我会拿它搭配那些机器把它用用完吧，但用完以后我是肯定不会再回购了，也不是说不好用，就是完全没有必要。倒数第二样产品，这个是来自摩登巴赫他们家这个沐浴露，这支呢我用完的香味叫 Mimosa， 也就是含羞草。那 Mimosa 的这个气味我是特别喜欢的，包括像之前我买过 Diptyque 他们家那个 Mimosa 的香薰的蜡烛，那个气味我也非常的喜欢，它会带着一点果香，然后比较浓郁的花香，但闻起来一点都不会腻，就是会给人一种很温暖的包裹感吧，就感觉闻起来就是奶香奶香的。当然这个香味的话我觉得就是比较适合女生的了，男生的话可能会觉得太过于香甜了一点吧。如果你是喜欢这种偏甜一点点的花香味的话，我觉得这款 Mimosa 可以考虑一下。但目前为止摩登巴赫他们家的沐浴露我用到现在最喜欢的还是白兰花。最后一件空瓶，这个是来自 Living Proof 他们家这个干发喷雾，夏天真的不能没有它。在这里我要伸手挡一下，如果你有用过特别好用的干发喷雾的话，赶紧留弹幕告诉我，因为除了它以外我还想寻找一些就是比较平价一点的但效果又特别好的干发喷雾。它里面的主打成分呢是稻米淀粉和柠檬酸，就是可以柔和你的头发呀，然后再调节发质，然后让它更有活力之类的。首先它喷在头发上不会有泛白的感觉，刚一喷的时候会有泛白了，但是你等一会儿然后拿手搓一搓，它会变成你自己头发的颜色，所以完全不用怕尴尬。而且呢它的香味虽然刚喷出来的时候是有香味的，但是过一会儿以后那个香味就会散掉，所以你也不用担心带着它的气味过一天。我真的是非常喜欢这支产品，我已经空了大概有4-5支都不止了吧。好了，以上呢就是近两个月新产出的空瓶啦，希望大家看得开心啊！攒了两个月的空瓶终于可以一次性丢掉了，好开心啊！这个好像是我每次拍完空瓶机必说的一句话对吧，拍空瓶的动力就是把这些空瓶扔掉。我们下次视频再见吧，拜拜。